请讲。说。哎，你能听到吗，胡哥？能听到。哎，你好，你这在哪儿？我在外面，我刚刚运动了一会儿回来，然后听到您在讲车，然后有个事儿刚好想跟您咨询咨询。您多大岁数？今年20多，然后是这样的，我要不就直接说吧，外面有点冷，这个直接方便跟您说，露脸吗？方不方便露脸？就是要不我先把事儿跟您说了再。不，你现在直接露脸说嘛，咱们都年轻人是吧？有啥不好意思的呢？对不对？来嘛，我教你怎么露脸，我教你点最右下角，点最右下，你应该知道的，你摄像头你都后置了，你应该知道怎么前置。他们说你动态里就有你露脸的视频呐。对了嘛，你这大大方方的，讲。是这样，就是我听您今天在讲车，然后我们最近就是我跟我对象有点想买车，然后刚好问问您的意见。我们是买车，然后可能涉及到贷款，就是想买一个油车，然后是买那个什么雪佛兰的太浩，就我对象看了个车。多少钱？直接说多少钱就行了。车整体是60-70万吧，60多万。雪佛兰60-70万的车，你等会儿。一个挺大一个的，刚上线的一个，刚上市的一个车。你学历？我问什么说什么，我问什么你说什么。硕士干什么工作的？年收入多少？在哪个城市？工作在金融行业，然后年收入大概30左右。30左右，哪个城市？有房没有？然后城市在北京，然后我跟我对象租房。租房。你对象是干什么的？学历、收入、工作？我对象的学历比较差一点，然后我对象是，在就是一个生物厂里面做开发工作，他应该之前跟您连过麦。好，不清楚。来，干什么的？是工资、速度。他那儿工资大概一年是十几20，不到20。10几20是吧？好，你买，然后你对象多大？我对象也快30，今年30。好，你买不起太浩的，放心吧，那个车子你买不起的，60万的车子你们负担不起。我们想贷点款，就是我们现在你买车的预算是多少？直接告诉我预算就行了。就是我们就想买这个车，然后我们想贷款买，就是首付我们能出30左右，然后你就要买这个车是吧？买这个车。那你还是说什么了？就买就行了，这么喜欢买就可以了。就是我们在纠结，如果是要找父母支持的话，倒是可以凑一凑；但是如果不找他们支持的话，我们就贷款买。你这么喜欢买就行了，你还有什么好重复的呢？对不对？就是您看是觉得我们全款更合适，还是说就我们自己贷款比较合适？你操，下一个的问题，我简直我都无。哎呀，下一个，我估计他连 4S 店都没去。你现在买车，你全款有人卖你吗？都是贷款贷2年，第2年年底一把结清。我估计他连 4S 店去都没去，太磨叽了，估计都没跟销售聊过。现在买车全款没人卖你的，就你不买我都不卖给你，为什么？全款买车我赔钱，你必须得贷2年，你不贷2年我不卖你。当然除了这种线上 APP 买车的啊，那种除外啊，新能源车除外，都是这样。